的选择本期精彩内容抢先看，忧郁男士首登台，密室女嘉宾高调示爱，再微笑一点。是男嘉宾好像表情有点严肃，不爱乐哈。你喜欢吃什么，我给你做什么。完，你喜欢上哪去，我就带你去，陪你。时尚女士靓丽上台，男嘉宾被迷得说不出话来。啊，见多识广，他见多识广，一般人他还瞧不起。你老瞄人家，你想看你就大胆的看。这个男人的对他这种绅士人，就像敬而远之似的。现场到底发生了啥？男嘉宾急需一个答案。能跟你说吗？真的。不会要你的工资卡，真同意了？不知道哎。叔叔，我跟你讲，你太瞧不起人了。更多精彩内容尽在本期《爱的选择》。爱的选择，等你来选择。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爱的选择》，我是孙霞。接下来，掌声欢迎我们的情感导师瑞来。嗨。在爱情当中不求回报，但是付出得不到回报的爱情要懂得适可而止。爱的选择，选择爱，我是您的朋友瑞来。掌声欢迎小红娘文文。大家好，来到爱的选择就是一个新的开始，你的幸福就在这里起航。我还是你们的小红娘文文。同样欢迎密室里面的四位女嘉宾。嗨，大家好。一号女嘉宾你好。我想与你牵手游遍祖国山河。大家好，我是曲丽琴。欢迎二号女嘉宾。大家好，我是60岁的年龄，30岁的心态。三号女嘉宾你好。幸福的秘诀就是要好好说话。大家好，我是月言。欢迎四号女嘉宾。家有贤内助，健康我守护，我是霍女士。其实精致的生活呢，和金钱没有直接的关系，它是一种生活态度。在生活当中多一些讲究，少一些将就，您的生活也会精致起来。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这位男嘉宾呢，说自己胡萝卜都的生活了69年了，来到现场就想让现场的女嘉宾帮他指点指点。来吧，接下来让我们先看看他的照片。哎呀，这张照片我觉得特别像过去的那一种拍电影的人，造型也好，西服也好，都挺到位，挺潮啊。哎，对，而且那个眼神那个光色哈，感觉特别到位，明星照。感觉当年他家条件也应该不错吧。就感觉这个头型啊，是啊，哎呀不错，不知道现在是不是还是留这样的头型哈，带个大波浪。对，接下来再邀请男嘉宾上场。我是一个简单男人，需要一个简单的爱情。是这个男士啊。我是来自沈阳的高大兴。好，欢迎您，您好。男嘉宾哈，刚才上场的时候也说了，你看我将近70了，这身体状态多好，是吧？您对你自己的身体状态也挺满意的，是吧？对。嗯。关节和全体力。这个平时的时候会锻炼身体？天天游泳，到北京。天天游泳。每天都是游1000多米。接下来咱看一看男嘉宾生活中的样子。20539号男嘉宾高先生，沈阳人，69岁，离异，企业退休，无住房，儿子已独立。人生如棋，可惜我人生的这盘棋下得真的不太满意，但是我不认输。我是一个外向人，现在有话也不爱说，我也不爱社交了。曾经我这个人特别喜欢游泳，每次一游就是1个多小时。之前也和朋友旅游散散心，自从去年把腿抻到了，就我也不游泳了，也不旅游了，觉得生活少了很多乐趣。尤其这次疫情让我在家待得心里很空虚，那种孤独寂寞，自己感觉得自己都有点抑郁了。我也不太爱做饭，每天都是下点面条买点吃的对付着，非常想找个伴儿在一起生活。我没有更多的承诺，但我会实心实意的和你过日子，我也不想给未来的老伴任何负担，所以现在攒钱，为了给自己补标医保，最大的花销也用在吃上。我是不是个平凡的人？除了真心，没有太多的给你。爱的选择，我来了。爱的选择，您来了。我感觉到活得挺累。接下来，咱看一看密室的女嘉宾对男嘉宾的印象如何。你好，志远，你好。你好。那个问一下男嘉宾会不会做饭？做饭不会做，就面条会下面条，其他都不会做。
哎，女嘉宾请。就买着吃了。就买着吃了哈，这个经济实力行啊。我就喜欢会做饭的男士。这个女嘉宾怎的呀？就如果对方不会做饭的话，就 pass 掉啊？还是想教教人家呀？对呀，他说可以学一学，我就可以教教他嘛。那我想问一下，女嘉宾你会做饭吗？我会做。那你想找一个会做饭的，啥意思？自己做累了吧，想找人替班是吧？我想就是轻松轻松呗，是我有时候在忙的时候，他可以帮我做一做，他善于学，我就可以教他。你多长时间能给咱男嘉宾就是教好？多长时间？简单的话，饭菜有一个星期就能会。速成班啊？啊。那有个预他一告我怎么做，我就能做啊呀。啊，那还行。好，女嘉宾，这外形你相中没啊？就让人做饭。外形穿着还挺立正。好的，谢谢一号女嘉宾。二号女嘉宾你好。我是四号嘉宾，我先说啊，我做饭好吃，我蒸包子包饺子啥的你都肯定挺适口的。哎呀，太好了，那我就需要这种。是吗？我就会做馅儿，包包子饺子，尤其这个馅儿特别好吃，我家人都爱吃。男嘉宾，我想问一下，你最爱吃什么？我一般就是饺子了，或者是有时候吃粗粮，就高粱米饭了。爱吃粗粮啊？粗粮我不太会做。高粱米饭还不会做吗？这多简单呐！啊，那个简单，那个也能做上。一说到包饺子，咱们男嘉宾眼前一亮。但是我想说的是啥呢？咱先把这吃的先放一放，咱先看看眼前这个人儿相没相中，看没看上。感觉立正，是挺好的。再微笑一点。是男嘉宾好像表情有点严肃不爱乐哈，真的呗，你能不能迅速把他逗乐了呢？你喜欢吃什么我给你做什么，完你喜欢上哪去我就带你去陪你。哎呦天哪，这四号女嘉宾太敞亮了哈，真行哈。来吧，接下来咱看看二号女嘉宾对咱男嘉宾第一印象如何。刚才听了你几句话，我感觉你的心态要调整一下。去年跟他打就特别空虚，老看电视也不行。可能咱们都经历过一段特殊的时期哈，你看咱们在家的时候都有亲朋好友，但是男嘉宾就自己，所以说倍感孤独。这样啊，女嘉宾能不能劝劝咱男嘉宾？现在我们国家也好，就说我们电视台前边的，就说每个人都有不同的生活方式，那么每个人他都有各自的不同的孤独感，如果没有孤独感，大家也不会到这儿来选择。这样呢，就说有一个好的心态，面对一个好的生活态度，调整一下自己，你一定会很好。好，谢谢二号女嘉宾。三号嘉宾你好。男嘉宾平时有什么爱好啊？游泳、旅游，这个都是非常喜欢的。旅游是跟团走啊，还是？跟团走，有时候自己走，有时候骑车子。你选择伴侣，想选择一个什么样的呀？具体什么条件呢？我要找一个有眼缘的，一瞅的说不好听就是。说话呀，跟他说就是情投意合的。那有眼缘是指长得好看吗？还是那肯定也差不多了。嗯，你是什么单位退休的？在沈阳农贸厂退休的，退休金4000多。谢谢我们密室里边的女嘉宾。男嘉宾呢，要从四位女嘉宾当中呢，首先要选择一位上台来和他聊聊天，他会选择几号女嘉宾呢？接下来有请我们的二位帮着参考一下。男嘉宾啊，刚才在讲的过程当中，生活当中的一些细节，比如说包子、饺子、面条子，所以我觉得咱们四号姐姐啊，插队插得特别到位。正在人家往下讲的过程当中，她一下从四号插到了前面，所以我觉得四号姐姐对你的热情度特别高。另外一个，我觉得二号姐姐刚才对你的劝慰特别好，因为人呢就怕孤独，所以呢身边有个老伴儿排解一下寂寞的情绪，能够让你开朗起来。我觉得在精神生活方面，咱们二号姐姐一定是非常到位。另外，叔叔啊，我得提前跟阿姨们说，我们叔叔想找个经济条件好的。那二号阿姨，我只能推您了，您条件是太好了，是不是？二号阿姨条件是最好的，经济条件啊。好的，接下来男嘉宾会选择几号女嘉宾呢？广告过后精彩继续，爱的选择，我在这里等你。
时尚女士靓丽上台，男嘉宾被迷得说不出话来。啊，见多识广，他见多识广，一般人他还瞧不起。你老瞄人家，你想看你就大胆的看。一个男人的对他这种绅士人，就像敬而远之似的。男嘉宾现场叫停，声称自己档次不行。就是跟咱跟人唠不上一块去，档次不行。他说的这男的不阳光。没有他唠。不上这来也不知道还有这样一个。爱的选择，稍后我们接着看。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现在拿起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等等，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进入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2022健康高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已经问世，风靡全国。它匠心设计，6层过滤，一镜到底。它万能接口，随装随用，简单方便。它。不用更换滤芯，滤芯脏的拆下来清洗干净，可以重复使用，不插电，不打孔，不产生废水，经济实用。它就是2022风靡全国居家必备的第八代超能净水器，6层过滤，层层净化，一净到底，浑水变清1-2秒，全家健康少不了。无论您家里水龙头流出的水多浑多脏，意味多大，只要装上它，立刻变得清澈透亮，口感清甜，健康饮水刻不容缓。现在39元买一台送一台，全国观众都在疯抢，活动随时可能结束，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2秒，才2秒，过滤出来的水立马变得清澈透亮，喝起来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好喝。不插电，不打孔，不占地方，装上就能用。这滤芯脏了，拆下来洗洗，接着用。这高科技产品就是牛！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打破行业暴利，价格一降到底，不要上1000元，不要几百元，现在打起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等等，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进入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每天不到1分钱，好水喝上1整年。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厂家郑重承诺，不好用退，不满意退，临时不想要了照样退，3个月内有任何质量问题免费换新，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厂家郑重承诺，不好用退，不满意退，临时不想要了照样退，3个月内有任何质量问题免费换新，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爱的选择，等你来选择。男嘉宾，你会选择几号女嘉宾？2号女嘉宾。2号女嘉宾，接下来将看看2号女嘉宾的照片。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没有一丝丝改变。哎呀，我觉得这个2号女嘉宾是个文艺青年呐，那个时候就能拿上小提琴了，家庭条件不错呀。哎呀，那年轻是不是也属于文艺青年呢？嗯，小提琴的确是下了功夫才行。不觉得他像混血儿吗？就很长得很娃娃的感觉。好好，哎呦我天，又漂亮又会拉小提琴，啊、我天啊！我从那感觉他得64岁了。虽然腰片。阿姨会算命吗？他怎么算就知道了，对吧？来吧，这样一个优质的文艺女青年，现在会变成什么样子呢？掌声有请上场。当你的眼睛眯着笑，当你喝可乐，当你这个其实就挺有气质，总是穿衣服挺时尚的。年轻的时候我走得很快，现在我想慢慢和你一起走。走的事儿好像变大好多。大家好，我来自沈阳。
年龄不饶人呐，再好腰点好看，岁数大也不行。哎呀，女嘉宾一上场，真是把我震惊到了，您太时尚了。穿衣戴帽子啊，利索点，也是都给别人看的，也是给你自己看的。丝袜是黑丝啊，人家是带镂空雕刻的那种。小丝袜就跟咱们不一样。丝袜。啊，一瞅就挺潮的。而且我还感觉阿姨，你跟你小时候没咋变。因为我们看到你那个照片里边，你还拿着小提琴，是学过小提琴是吗？嗯，那时候都是玩儿啊，就是玩儿了，就是玩儿啊，也没有系统的学，只是感兴趣而已啊。嗯、对对，大个门前站，不穿衣服也好看。大个就好看。如果我一看到他，我就想跳舞，你知道这跳什么舞吗？哎，你算是说着了，有这个遗传，有这个遗传。新疆的血统，对，就是五官非常立体。啊，混血呀、啊！回族，他说了啊，回族，他很像，嗯，所以说漂亮是不是？你老瞄人家，你想看你就大胆的看，对呀，是有点紧张吗？没啥紧张的，不紧张，啊，这样我们夸了女嘉宾一顿了，你也夸一夸来。我也不会夸呀。那你是没看上啊，还是觉得长不好看呢？没啥夸的呀。你平时不挺能说的吗？叔，可能啊，男嘉宾对女嘉宾不太了解。这样啊，咱先看一段短片，看看人家女嘉宾生活中是什么样的。16361号女嘉宾刘女士，沈阳人，64岁，离异，个体经营，女儿已婚独立。我的心态特别年轻，没事的时候愿意做一些小玩意，拼他的一些东西，还有我习惯于装饰，这些家庭装修装饰，这是我的一个专长，有这么一点天分。我现在每天的生活以休闲为主，没事去蒸个桑拿，按个摩，做做美甲，享受生活。别看我现在生活的比较滋润，但是年轻的时候也是打拼过的，在国外15年的一个生活，也确实验证了自己这份自信才真的是硬道理。我在匈牙利做的是有中国特色的工艺品礼品，文化自信让我在异国他乡站稳了脚跟。现在我也在开展新的高效释放空气负离氧，成立一个新的公司。年轻的时候一直因为忙碌而忽略了自己的情感生活，也是我的遗憾。这些年我验证了自己，也没有荒废我自身的年华，从而呢在情感的这个旅途上，我也不想荒废我自己，也不想让自己的情感黯淡失色，爱的选择我来了。干啥像啥。你家没有在国外做生意的这个经历是吧？15年。做了15年生意。对。哦，怪不得挺好的。在那地方经营什么呢？工艺品礼品。工艺品都是咱们中国特色的一些工艺品。都是中国特色的。是不是咱们中国的一些东西在国际上或者在国外特别受欢迎？嗯，我做的是幸运吉祥这一类的，就是有中国文化的、啊、中国节呀，就说要给他们讲解这个东西寓意是什么。啊，这个你们现在还做生意吗？不做了，现在很吃饭了。所以说你一半做生意、一半是在向国外去宣传咱们的中国文化是吧？对，你有这样的一个责任在身上。哎，你还真说对了啊！所以说，你看，他不光是一个，我们不能用商人这个意义来定义你的身份。你看他穿那个外头衣服，肯定是外贸的。瞅着那个外头那个，就是那个大马甲。大马甲，那是香港。他就挺会穿。哎，真的是有情怀的一位女士。谢谢，啊、谢谢理解。而且让我非常羡慕的。你们家那一些非常精美的摆件也好啊，家庭布置也好，就能感受到你的生活的一种品味。也是我有这个天分。脖子上戴那瓶子，所以什么东西往哪儿放？还有很多朋友啊，就是家庭装修啊，就是设计出来的图纸，我来给他进行改造，啊、这样呢出来的效果是非常美。那你我也很有成就感。太精致了。那你觉得就是家庭的东西的摆放就对一个人的心情或者对一个人生活重要吗？生活你在很轻松很愉快，因为你很喜欢这种美，你自己感觉就非常的愉悦，很愉悦，就在那种环境当中，对对对对，待几天都不会闷是吧？
待两个多月我也没烦呢。生活很丰富啊，看得挺富丽堂皇的吧，家庭环境好呗。一个男人的对他这种绅士人其实像一镜演技似的，也不是说他不好。就如果有一天告诉你把你家也装修，这儿挂画，那俩挂个碟儿，生活到一定程度就讲究上了呗。啊，就是说你的心情到那儿了，你就会去想着，哎呦，对，把我家弄得美一点。那你有没有想过，我把我家弄得美了，所以我心情才开心？没想过，现在条件不行，咱们条件不是因为条件，是因为你是否有这个意愿来去想改变你这种情绪。改变这种情绪，首先你要把这个环境营造好，哎，你就不一样了。你改变的情绪，你改变好了，你不得拿钱吗？哎，不需要什么多少钱，不需要的，改变不了，这很简单。所以说这两个人在生活的要求和态度上好像是有点差异，是不是啊？这样谁好谁坏，或者是这个谁对谁错，可能都不是那么太重要的，是吧？这女的有点像给人敬而远之的感觉，我是那感觉啊，大哥，就是你就怕和他相处，他有些啥事儿不太好相处。哎，对，就是因为他见多识广，他见多识广，一般人他还交不起。啊，我特别赞成咱们刚才女嘉宾所说的话。其实你如果用金钱、用更大的物质去堆积你的生活的话，有很多人都是那样过得特别不开心。对，你会发现你对生活投入热情的时候，你哪怕你先装作热情，你也会带动你自己变得热情起来，是吧？是的。来吧，唠到这儿，男嘉宾深深叹了一口气。可能他的这种生活方式和态度跟你的截然不同，但是他特别需要你这样的人去让他感受一下生活中的那种灿烂和阳光，好不好？来吧，没问题，彼此打个分数。首先男嘉宾跟女嘉宾打个分数，85分。85分，哎呀，太低了，我还和他得给打90分到100分呢。但是他气质好就好，但他瞅着岁数大一点。女嘉宾给男嘉宾打个分数，就别打了。生气了吗？咱分低了，我给我自己打分是99。哦，只有那一是没有另一半，所以说他值1分。不给他打了，没法打了。你要是打太低了，显得不好。给你一个满1分，60。60。好，接下来有请二位，咱们坐下来慢慢聊。来，有请二位，请坐。那人一人一个眼光，人家就是那眼光呗。就像你似的，我瞅你好看，那别人呢？就是跟咱跟人唠不上一块去，档次不行。啊，你是觉得你唠那些东西吧，咱唠不上去。你会觉得有障碍？哎，是。那说明这男的不阳光，愿意别人也得给他打高。啥唠的不唠吧？没有啥唠的，没有啥唠的，没有啥唠的。不上这来也不知道还有这样一个。现场到底发生了啥？男嘉宾急需一个答案。他跟你唠吗？真的玩笑，不会要你的工资卡，真同意了。另外，面对男嘉宾的突然离场，女嘉宾会有何表现？叔叔，我跟你讲，你太瞧不起人了。爱的选择，稍后我们接着看。眼睛每天超负荷，眼周肌肤干燥，眼部皱纹明显，别担心，快试试蓝莓叶黄素眼贴，萃取天然护眼成分，透皮吸收，滋润养眼，缓解眼部疲劳。每天5分钟贴上，冰凉，贴完眼睛一亮，超舒服。惠民体验价格49.9元4盒，69.9元6盒，89.9元8盒，快来拨打热线订购吧，400-600-8766，400-600-8766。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现在拿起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不用打了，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进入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大哥、大姐、叔叔、阿姨，看见没有？看见了。水是不是立刻变得这个清澈洁净了？现在呢，我把这杯水呀、当场喝掉。哇，口感怎么样？哎呀，非常的好！哎，来，姐姐试试。好，哎，我来试试这个口感。怎么样？清甜好喝。我们现在呢，把这个第八代超能净水器啊给取下来，来，大家看啊，这里边、全是脏。
脏兮兮的，全是水里的各种杂质，还有一些污染物。第八代超能净水器过滤这么干净，安装方便不方便呢？非常的方便，咱们的第八代超能净水器啊，不插电，不打孔，不占地儿，它是万能接口，拿回家呀，直接的拧在水龙头上就行了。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现在拿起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不用打了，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记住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没有啥闹的，没有啥闹的，没有啥闹的。啊，有，你在看。这你挺无奈的，我跟你说，你别看他条件怎么怎么好，不好找。像我的条件能相中吗？我想问一下，就是说现在他说他看上你了，你马上就能跟人家是不？啊，能啊，那可厉害了。不找对象也不能找的。你看中人家没？跟圆圆行，这不圆圆不也挺好？就是他哪哪你都看中了，是不是、啊？现在就等人家回话呢，是这意思吗？实话，所以还行，那唠嗑有点吓人，看这。我不敢刚慌怕，要这事呢。人家那么有钱。上来给人家打85分啥意思啊？那贬低人家呢？你就哪能给人打那点分？再说呢，你还想跟人家？人家有钱，你就给人打100分。退休了。对。你是属于离异了？啊，对，很早很早了。嗯。很早。孩子多大了？孩子？还是快40了。男孩女孩啊？女孩。男的可说不好了，自私。嗯，那倒自私。那你这条件很好，好也好找啊。说我没限制哈、啊，没限制，没要求，但是没要求反而我这分数也不行，你讲话60分的人，你能跟你打，能跟你打？给你开个玩笑，能跟你打吗？跟你开个玩笑。对，他倒有钱，那他不正好有钱？他正好。你要小伙立正干净的，对，我为你服务，你站一家事我都包。真有说白了，那小白脸。啊，刚刚啊出现了一点小意外哈，就是男嘉宾看完女嘉宾的短片之后，突然发现女嘉宾好像有点遥不可及，然后就莫名其妙的就状态不太在，然后我们的编导对她进行沟通的过程当中，让我非常感动的是，我们的女士非常大度的坐在这儿等待男嘉宾。其实我不能说女嘉宾和男嘉宾多么的对缘分，但是我觉得她对别人这份尊重让我非常的感动。我觉得男嘉宾，你真应该对自己自信一点儿。您现在不能只活在自己的世界里，瞅谁都高不可攀，那你怎么往下走下一步啊？是不是？这男的，脾气也不是我能宠，不是那么好。这样吧，男嘉宾，咱们也先通过短片了解一下他的感情经历，更进一步的去了解一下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种心态。来，我有一段开始很美好。
就是养他的，就是他把工资能交，那得算人家不全交工资，就交人家。我们叔叔二月份就报名了。啊，其实报名到现在为止，因为中间有一些特殊情况，没有安排上叔叔嘛，所以这段时间叔叔特别孤单，每一天跟我们编导啊，包括我们一些工作人员，就是发我好孤独啊，你们来帮帮我，我真的好孤独啊，所以说他现在这种孤独感特别的强烈。这样能咋？你来创业遇到怎么整个？什么不孤独？回家就一个人还不孤独啊？嗯，还是34。他不咋来，为什么？没有钱给他呗。他跟前妻打仗，孩子也会分个对错。哎，你还真说错了。人有钱，我孩子不要我一分钱。全是孩子。而且我孩子也非常好。你给他钱，行。对呀，咱们揣不了兜里。儿女和爹妈永远是不一样。我想问一下，你怪你儿子不？你觉得他错没？各说各的理呗，人家说人家不错，与他俩都有关，那都有关。哎，不是那个前妻说的，他那表现孩子都能看出来。但是你现在也提出了一个观点，你也要找一个条件好的，你需要对方搭你吗？啊，那有可能。他想花对方钱呢，他花对方钱的，他呢？他钱呢？他不条件不好吗？有这样的想法？对，那有可能。既然想占着，我们这便宜的也算，别跟他。多玩，再多玩，不缺哪？需要对方帮助你什么呢？在金钱上对你帮助吗？你花对方钱，你得说感情处那块花谁都行。你要是人对你这样不好，也不能给花。女的咋的？没法说，没法说。那你会给予女方什么呢？我条件不好，条件。条件不好，你会对女方好吗？好肯定得好。你就是你条件不好的理由来找女的来了，找条件好的。就是你是多大个身份，你看条件不好也同意啊。来，咱看看啊，密室里边的女嘉宾也着急要说。来，哪位女嘉宾？我想问一下男嘉宾，那你想找另一半，你俩如果那个能成的话，你可以领证吗？领证不俩人研究吗？各方面条件成熟了，俩人都那么想的，那可以领证。那女的用给你彩礼吗？给女方彩礼？给女方彩礼啊。女的给你，你不说想找一个对方条件好的吗？那不可能吧。那你是啥意思啊？你怕跟他在一块儿他倒从你要彩礼呗？不然呢？所以说你是带气儿说的呀？对呀。他就想找一个女方，那对方比他条件好的，那女方同意你啥呀？我能提供啥？就提供这一个人吧，还能提供啥？就提供一个人。人可多了去了。那你自己具体有什么那个特长吗？没啥特长。这纳税有啥特长？没啥特长。那女人图意啥呀？图你啥呀？不图啥就别谈呗。不图你这咱这脾气还挺大。你有啥用抬杠？啊，讲话唠嗑就问一问嘛。啊，那也谈不上什么抬杠不抬杠啊。其实那个密室里这位姐姐哈，你刚才所谈的这些话题呢，我觉得如果要正常交往的话，的确是需要问的。但是恰恰咱们男嘉宾呢，现在他内心是相对比较脆弱的这样的一个阶段，他可能是特别希望能有一个人在这些方面能够拽着自己，能够更阳光开朗的这样的一种生活。你条件不好，你这有身体能力情况下，你再挣点钱去。刚刚男嘉宾也说了哈。跟那个女嘉宾呢，密室里的女嘉宾也交流了一番。现在时间交给二号女嘉宾。二号，您是属于条件很优越型的是吧？您现在住的房子是？您我哪处呗？那一共几处？三处，最小的46阁楼，最大的楼上楼下300平米。房子大啊！您现在住的是300平的。对。所以说您现在的条件和男嘉宾悬殊有点大。是，差不多。你会有一种优越感吗？就是在，或者是说你在这个位置上不理解男嘉宾为什么这么想？是这样的。你不理解哪一点？因为你是男人，是吧？你有男人一种担当。那一般说女的没条件还行，要找个男的那更正常，好点儿。你说你一个男的没钱找女的，那不行，挣什么？那么你想，就女人就不图你条件，最起码你这个人是不是要懂得付出？
你像有点小礼物啦，是吧？这是你一份真正的一种表达，也应该有。你本身你条件差，你应该说对女方好一点啊。我想你说你这家务事儿了，什么什么我都干，这行。我关心你，我真心。你让我干啥我就干啥。对，你得有好处啊。对，其实刚才看到几位阿姨对叔叔有一些误解，我倒是挺能理解阿姨们的心情的。说实话，这几位阿姨条件都不差，找的肯定不是说多金然后又什么怎么怎么样的这样的一个男士，但是你们对叔叔的误解真的是让我特别着急。其实叔叔中间经历过一段感情，他也很爱对方，而且也承担了男人也应该承担的一切东西，包括那个女人跟他提出每个月你要给我一定的生活费，叔叔也是照着他的方式，照着他的要求也给了。但是直到他最后跟他的儿子之间产生这个房子分歧之后，他的医保这个问题又出现了，之后他钱不够了，然后那个女士就离他而去。所以说叔叔现在是困难期，种种打击，包括亲情的打击，然后让他现在非常的消极。长得还不错，649还交什么医保啊？那他说的并不代表他不能承担一个男人的责任。就是你现在快看这个女的条件挺好的，还给他俩往里冲着呢，根本够。阿姨，所以说叔叔一直在跟我说，我不说你不要说这件事情，不要说这件事情。我不了解这个情况。对，没有的嘛，那就一分钱没有过。七岁带处女朋友吃顿饭，我看到费劲。我这没有，我这条件，那我肯定找女的对人家好的。你长得也不是白马王子呀。那比如说。什么都主动的。啊，刚才二号说了。你会在您节假日的时候给对方买礼物吗？买礼物那我有钱就能买呗，那我有啥不能买？以你现在的条件会买吗？现在条件我真不行，活着太没有自信了，搁啥有自信呢？没钱儿有啥自信呢？就一个工资呗，当月花的呗。爆米花会买吗？爆米花咋不会买？对呀、啊。对呀、啊、对呀、啊、是吧？只要你心里有，你爆米花也就两块钱，你能花吗？是吧？有的人都想不到啊。人家相对你有钱，见你我工资都交你，完事儿我交事儿你要干我都干。我服你，这样还差。说了这么多了，男嘉宾哈，接下来我们要说到一些生活习惯的问题了。您是不是没有朋友？有，现在不来往现在。为什么？没啥意思，那些朋友都不好，开销不起啊。人老请你，等你请人时，你自己就打算没钱，对不对？就那还，那你还能吃人饭？你看呢。我就不敢动他们。男嘉宾，你是主要是经济问题，所以就说不出去社交吗？对的，经济问题不好，老不跟人社交。他喝要是抽烟喝酒就不够，完你再交朋友就更多。他是正常来讲都够。你需要多少钱攒下来去交医保？啊，还差10000块钱。差10000，你现在有没有规划？你一个月要攒多少钱？月攒2000呗。那20000块钱还没有啊？攒2000，你现在生活费只有1000是吗？1000多块钱，你够不自己？维持呗，维持。现在如果另一半跟你在一块儿，您觉得1000块钱够不够？找个女的，咱去养活人家，去都负责。咱的条件不行，所以说你这个只能是自己顾自己。所以对方的条件好，就是你自己也要照顾自己，是这意思不？对方条件好，人能找你吗？现在，你看你不给自个儿找死胡同了吗？人家女的要工，有的女的要工资卡，这普遍的要工资卡。不要工资卡，跟他说。不会要你的工资卡，你自己的生活自己安排。那行吗？真同意了？不知道啊。你不要工资卡行，我真跟你。不要工资卡。真跟你，我真跟你。点头了，点头了。说是。最后问题，当你攒够这10000块钱了，你的生活应该是啥状态的？我想问一下。那生活就挺好，就能放开点儿。就这3000块钱，你给对方不？最低交2000呢。咱都谈不起、啊、真的都谈过这事儿。一个男人就认得钱呢、嗯、我给你咋低压低你完了你就跟我那样玩心眼儿，我更不能玩心眼儿。二分心眼儿多能整了、嗯、你现在把自己怼到一个死胡同里了，你说我要找条件好的是不是、啊、有房的。咱们找对象都是上他们家，对上他们家。人能看上我吗？办事还是差，你差劲。人家看不上我，但是我就想找人家，那你怎么找呢？你这不自相矛盾吗？所以你要求对方岁数可以大，长得可以不好看，是这意思吗？这都是社会渣子型。
叔叔，我跟你讲，你太瞧不起人了，而且你太偏激了。你有追求更好条件的勇气，完了还没有这自信，你说你咋整呢？就是，其实我觉得男嘉宾根儿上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对自己的不认同。因为当我们对自己认同的时候，你会发现一切都迎刃而解了。我认可我自己的优点，我认可我自己的缺点，我认可我自己生活有优质的一面，我也认可我自己生活当中困难重重的一面。你只有你认同了你自己线下的生活，你才有勇气有能力把你的这种能量传达给对方，人家才能够愿意靠近你。其实认同自己是什么，就是身边有价值的，身边能够看到的有用的一种评估，这是有用的评估，对我们自我才有一种提升。讨论了这么多，你慢慢消化哈。咱们先看一段短片，了解一下女嘉宾的感情经历。虽然女嘉宾也曾经有过一段不幸的婚姻啊，这一段婚姻算是跟幸福那边绕个道儿。那时候太年轻。你想要的幸福是啥样的？首先，有语言交流。嗯。要精神方面的哈。对。不要什么钱不钱的。对对，他不差钱。不需要。再就是一个，他懂得付出和关爱的人。嗯。因为我的付出，我想能换回来。假如说长得好一点。会说话的，再有别的事儿，对，刷下去。你说的对，小的，哎呀，这样挺好，是挺会说话。完了，等来等去，等来等去的，他就有落实。是啊，对。就什么东西会打动你？一句关注我的话，就能会打动我。晚上回来晚了，哎，在哪儿啊？对，安不安全呢？对，身体好，语言上美一点啊，会说点，对，会安慰，对，给点温暖，对。突然有一天女人坐在床头在那哭，你咋劝？你不知道用啥。咋的了？心情不好啊？笑了，完事儿了。这种问可以吗？怎么不行呢？那俩人在一起那就什么都说，对不对？他要不说呢？那就不好办了。他不吱声，那我也怎么说呀？实实乎乎的老头儿，一心一意为你服务，对，你让他干啥，一不能做二，这是最好的。女嘉宾，因为这个你说了一个位男士懂你，他算懂你吗？不懂。那女人实际是最好的。对，那他们没有那个心。你喝咖啡允不允许对方？哎呀，那味儿太难闻了。随意，哎，无所谓，不重要。这边就非得搁那俩的吃大蒜也是可以的。你要是不出门，在家都可以。穿衣打扮上，嗯，所有的衣服几乎都是精心搭配的，是吗？差不多。你每次出门买下上楼下买菜也是这样吗？只要出门就是必须。我就是休闲的衣服他们都说好看。嗯，反正谁见着我都说，哎呦，你这太漂亮了。我说我会有这种感觉吗？
所以会要求对方也要打扮。我会打造对方，就全权交给你负责呗。对，所以说你的生活精致，你需要对方跟上你的脚步吗？这之前不具备不重要，重要的跟我在一起，我让他具备，因为我有这天分，我会打造男人。那如果对方真的是多少年的习惯就是这样改造不了呢？不能随和，这个生活怎么进行不了。所以你在开始找的时候就要按照你这个品质去找。对、啊、对, 对。好，全都在女的过好日子的，巧笑倩兮，美目盼兮，哈，你就是生活在那样的一种世界里面，很多人都会误以为你不会有烦恼，但是我相信人活在世界上都会有烦恼的，是不是这样？看你怎么来排解，怎么来对待它，对，是吧？ 对, 对, 对，所以呢，我这话是给大哥听的，你知道吗？多开导一下自己，积极的去面对生活，而不是觉得这个也对不起我，那个也对不起我，怎么就对我这么不公平。如果你成天要是陷入到不公平的这样一种怀疑的态度里面，相信这样的一种孤独感会越来越延长。你只有去面对它，你才能够知道优势在哪里，缺点我怎么来做，怎么来改变它。好，接下来小瑞来到我身边来，有请。好的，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当中的女嘉宾可以说是在享受生活的过程当中去感受着幸福啊，这点点滴滴生活的小细节确实是可以把我们的这个枯燥的生活营造得非常的好。所以我也希望男嘉宾啊应该有这样一种心态去享受生活，就可能在你床头摆的一颗花它盛开的那一刻也能让你感受到愉悦，你要去发现，好不好？我觉得每个人的生活无论条件好与坏，你都要有品质，而这种品质并不是用钱来衡量的，好吧？来，接下来请我们的女嘉宾先稍作休息，咱们一会儿见，好吗？ OK， 好嘞，谢谢。也不匹配呀，相中我了不？我你同意不？你同意不？哎呦我的妈呀！哪有那笨的？那也不能那笨。咋的？你毛病了？智商不够硬。男嘉宾来，你还有机会选择一位女嘉宾，你会选择几号女嘉宾？节奏快，女嘉宾现场撒娇惹怜爱。我对你这么好，你怎么不表示一下呢？以后对你不好了。男士铁啊，多自信啊，挺好。最终选择前，男士在对谁勇敢求爱？这个可俩岛就是这个。如果愿意，我愿意跟你牵手。哎呦，终于弄明白。爱的选择，答案马上揭晓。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现在拿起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等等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进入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2022健康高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已经问世，风靡全国。它匠心设计，6层过滤，一镜到底。它万能接口，随装随用，简单方便。它不用更换滤芯，滤芯脏的拆下来清洗干净，可以重复使用。不插电，不打孔，不产生废水，经济实用。它就是2022风靡全国、居家必备的第八代超能净水器，6层过滤，层层净化，一镜到底。浑水变清1-2秒，全家健康少不了。无论您家里水龙头流出的水多浑多脏，异味多大，只要装上它，立刻变得清澈透亮，口感清甜，健康饮水刻不容缓。现在39元买一台送一台，全国观众都在疯抢，活动随时可能结束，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2秒，才2秒，过滤出来的水立马变得清澈透亮，喝起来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好喝！不插电，不打孔，不占地方，装上就能用。这滤芯脏了，拆下来洗洗，接着用。
是高科技产品，就是牛。惊喜惊喜特大惊喜，2022健康新科技第八代超能净水器打破行业暴利，价格一降到底，不要上千元，不要几百元，现在打进电话订购，工厂直供，只要39元，只要39元，等等，还有特大惊喜等着你，现在立刻拨打电话，进入前100名，39元买一台再送一台，直接39块钱带回去2台，每天不到1分钱，好水喝上一整年，无论是清洗水果、洗菜、做饭、泡茶、冲奶、洗脸、淋浴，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厂家郑重承诺，不好用退，不满意退，临时不想要了照样退，3个月内有任何质量问题免费换新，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只要装上它，滤出干净好水，健康生活无忧。厂家郑重承诺，不好用退，不满意退，临时不想要了照样退，3个月内有任何质量问题免费换新，健康饮水刻不容缓，赶紧拨打电话抢购吧。男嘉宾来，你还有机会选择一位女嘉宾，你会选择几号女嘉宾？4号。4号女嘉宾，接下来咱先看看4号女嘉宾的照片。我还是从前那个少年，哎，特别温柔贤惠的一位女士哈。这个什么图啊？你们咋变了？好的，那接下来咱们掌声有请她上场。我是一个温柔贤惠的女人，我要找一个能保护我的大男人。爱的选择，我来了。好，欢迎您，你好。哎，你好。这个姐姐挺好，生活当中是一个贤妻良母。阿瑞来夸您是一个温柔贤惠的女士，您自己也夸自己是温柔贤惠的女士，是吗？嗯。您怎么个温柔？我会就是对我的另一半呢，就是说的特别关心他，对他的身体呀、生活呀，非常的照顾。嗯，然后他喜欢吃啥呢？我会做包子、饺子，都是非常爱吃的东西。女的得是会过日子，这家才能过好。啊，完事呢，我没有脾气。如果他要跟我发脾气的话呢，我可能脾气就来了；要不和我发脾气呢，就是我也没有脾气，就别惹乎你呗。对，这个、意思。嗯，你敬我一尺，我敬你一丈。嗯，好，这个那么对于男士不太会哄女士的，就比如说我们对面这位男士的话，你怎么办？那我就生气了。你就生气了啊？我干活就没有劲头了。你这样，您给我们生一个气呗，看啥样。嗯，我对你这么好，你怎么不表示一下呢？以后对你不好了，第二天就把优酷全扔出去，嗯，自己洗，就能立竿见影吗？嗯，能啊。嗯，所以说你要是说你表达了，我告诉你有些不高兴了，如果对方立刻来哄你，就会好。那我就好了，我说哎呀，还行，那我干你爱吃啊，我总给你做，直到你说我不吃了，我就不给你做了，换样了。就是说你气儿来得快，嗯，回去也快。性情女士哈。对，嗯，我都是这样的。你看这铁啊，多自信呢，嗯，多好。来吧，男嘉宾见到女士了，感觉怎么样？我主要对女士，我这嗯，找条件好的呗。啊。嗯、就是找条件好的，条件好，对我好，对我好的，啊，对你好的。嗯，我这听这个男人说话，我累的。太累这样的也行，是吗？那你会选择这样的呢？对呀、啊，不值日时。哪一方面都不可取。一会问他那一句话，他都问他不明白，他智商有问题。女嘉宾，您条件咋样？我条件不算太好啊，我才挣2000多块钱的工资。啊、我对你好呢，是感觉到我们俩感情处到位了，我肯定对你好。啊，他都不如女的好呢。现在全掉个儿，他花一分钱他都难受。收入都无所谓，你家庭条件好、啊。家庭条件好。对，哎对。那你有？那一位人的条件就好。啊，你说就这形象，我别说他别的，你千金万贯的我都不会选择。他不图咱钱的，条件好，那对人好的，嗯，这样就行。好，我想过后半生。一般的男人他都达不到。一会儿咱坐下唠这个具体的问题啊，先看一看女嘉宾的短片。20573号女嘉宾霍女士，沈阳人，67岁，丧偶，企业退休，女儿已婚独立。我是这个城市最普通的单身女人，也是一个最普通的妈妈。但是最普通的女人和单身妈妈也是有喜怒哀乐、酸甜苦辣的，
我的生活可能没有那么多姿多彩。如果说散步也可以算是人生中的爱好的话，如果说给女儿带孩子也是爱好的话，那我的生活也算是充实的。可能我不做一手可口的饭菜，女儿和外孙都舍不得我呀。也就是因为这份舍不得，女儿大学毕业我陪她十年，小外孙出生我又陪了小外孙五年。如今吧，我的小外孙五岁了，上幼儿园了，我就是接送，但是我也觉得自己空荡荡的。才发现转眼间我竟已经单身17年了。有首歌时间都去哪儿了，原来时间都是陪着孩子长大了，如今想为自己活一次，毕竟我都是快70岁的人了，还能有几年呢？所以我特别想找个伴儿。我是一个心地善良，如果谁有困难我都热心帮忙的人，而且说话办事嘁哩咔嚓直来直去，再找另一半也不想双方有什么隐瞒，我会实心实意的和你过日子，有钱一起花，有什么事儿商量着来。其实普通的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不追求自己的幸福，爱的选择我来了。来，短片过后彼此打个分数吧。首先男嘉宾跟女嘉宾打个分数。95分是吧？90分。90分。接着有请二位，咱们坐下来慢慢聊。来，有请。我就是现在我在和平区住，我是这里租房，这是自己租房，不是租的，这里住，52平米。自己有房住啊，52平米。嗯，上偶了，老头没了。那什么，那你的我女儿，我女儿结婚了，孩子5岁了。女儿不跟你在一起啊？我不跟他们在一起。好，接下来咱们先通过短片了解一下女嘉宾的感情经历。我觉得自己前半生最大的成就是找了一个好丈夫。在5岁之前，我是最幸福的女人。丈夫是名军人，有军人的刚强，还有军人的热情。每次出差回来都给我带小小的礼物，我非常幸福。可是丈夫在我50岁那年心梗去世了，再也没有人累了一天也要马不停蹄地回家吃我做的饭，再也没有人静静地听我说着亲戚的家长里短，再也没有人给我准备各种小惊喜，再也没有人和我分享喜悦，共担苦难。我的丈夫走之后吧，我一直没有搬家，我总以为搬家吧，就是他真的走了。这17年当中，我一次恋爱没谈过，总觉得他在我身边。这次我决定勇敢地走出来，找到另一半之后，搬出了一亩3分地，接受自己的新生活。喝大酒的不行，其他的我都行，我都能接受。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小外孙可能离不开我。在牵手之后呢，我决定还是接送他上下学，为女儿分担分担。这样的我你能接受吗？就姐就上相啊，我不上相，我也不上相。哎，怪不得瑞来姐，你发现刚才她是幸福小女人的状态，看了她感情经历呀、啊，阿姨，您真是忒幸福了。而且你知道吗？私下哈，阿姨跟我们同事分享的时候啊，三句不离老公，是说，哎呀，最大的成就是什么？找了这么好的一个老公啊！人生当中最难忘的事情是什么呀？是老公啊，有业绩好的时候赚到钱了，带我去旅游，是吧？我接触过几个。接触过几个完事儿啊，哎，就谈论他媳妇如何，你在那听着难受吗？不是，他不应该提以前的事儿，偶尔说两句就完事儿，不能总不说那事儿。是吧？傻吗？那他就总想呗，那还是。对呀、啊。所以女嘉宾，其实现在谁在跟你唠的话，你都在拿你老公做一个评价。对啊，我就像扔不下，就是我家现在你们去了，就是他走的时候的状态，也没装修，还是他那样，就我就像改变不了似的。那你能允许一个男人住进来吗？不能。要改变，他不改变，他就挣脱不出来了。那还有一点，就比如说另一个男人走进你的生活，你现在允许吗？那允许，这可以了啊。就是说你们现在跟我唠啥，我也不带掉眼泪的。就是10年前你们要跟我说话，我就眼泪能下来，现在不能。现在怎么说，我也不能下来眼泪。小孙子也大了，我现在感觉挺寂寞，左右没有人的感觉，吃饭不爱吃，唠嗑没人，也觉得挺寂寞的那种。所以人的孤独感和寂寞感一出现的时候，对，需要和人交谈。嗯、对对，这个交流实际不一定说对方给你什么，但是你会觉得有一个回应，是吧？对对对，这样的话内心就会有个释放。我什么也不缺，我不缺房子，我不缺钱，我就缺一份爱，责任感，就这两个简单。我突然感觉阿姨，你能拯救你身边这男嘉宾，是我叔叔，是不是你太能拯救他了。
现在女嘉宾，您现在是带孩子呢？啊，对，我有个小外孙儿、啊。您现在需要怎么带法？我就是能得接他送他。现在还给人家带孩子，孩子才5岁，哎呦我天哪！就是您的工作日是？啊，就是早晨送他，晚上接他。周一到周五。嗯，周一到周五，完了平时呢，我的姑爷吧倒班儿。我的姑爷在这个外企做技术工作，有的时候有夜班。这个夜班呢，我要陪一陪姑娘，帮她带带孩子，因为孩子早上起来需要我送，我就晚上就过去了。但是那样时候不多，一周能有一两次吧。他没为自己活，说刚才在那坐，我就跟他聊，我说这个问题，我说应该是你自身的问题。就是说，你不但每天要送，而且还要有一两次晚上不能回家。对，是这样的。哎，陪姑娘整整孩子，早上给孩子送走。如果你有另一半了，另一半要求你不能这样生活，您会改变一下吗？那不能，不可能，因为我这个外孙他没有奶奶啊、哦，就得我负责任。嗯，我有合适的，我天南海北赶走，能走。现在男嘉宾最大的一个诉求就是，对方需要给他资助。资助就是说两个人之间，每个家庭，他的家庭和我家庭有事了，我可以往外拿钱。我这人是挺讲理的，但是你要是说的不给我，那不行。嗯，那绝对不行。所以男嘉宾，这是你的一个死结，如果谈到这儿的话，那是没有往下谈的必要了，是吗？这个男人他真的没活明白，还老没事说这些问题。完了，要像正经男人不提这些话题，其实我就来选择来，对，是吧？我选择适合我的，是吧？我条件就是真实的条件，3000来块钱，对，是吧？但是我交这个养老这部分很快会结束，这是第一点，我的工资卡必须要保住，在保住的基础之上，如果你能搭我的话，更好，是不？男人就这样，不自量力，看着，看着美女怎么都好。看着那啥还他行不？其实都给他机会了，你向你表达我没有条件，啊、谁也没有条件，但是我有一份真诚的心，对呀、啊，我能去很好的呵护你，照顾是吧？有的女人她寻求的是这个，对呀、啊，是不是？她没把她的优势发挥出来，这一再提示她，她听不懂，她都说不出来，听不懂。其实我觉得刚才女嘉宾所说的这个对于亲情哈、嗯、也是特别看重的，我看重，所以我觉得你这个家庭原来那么幸福，对，还有现在和对子女的这个关系是特别令人钦佩的、哎、对对对，就是这个家庭观念我特别强，特别好，所以呢我觉得这方面大哥可能是看到你那样幸福的家庭、嗯、他会反馈一下自己的这个生活当中的一些情况哈。对 对, 对，但是我想如果要是真的能够共同走入到一起的话、嗯、有一个孩子隔三差五的能够调剂一下生活的小情绪是特别好的，孩子是阳光灿烂的，像祖国花朵一样，你看着他那个小脸你就觉得生活有热望。对对对，我这么多年了哈，我这大外孙子5岁了，我天天看到他特别开心，我不觉得累。为你这样的女人也累，有好多男人也不愿意长这样。好的，接下来请二位来到我身边来，有请。好，下面的女嘉宾先稍作休息，咱们一会儿见，好不好？好的。哎，好嘞，来，有钱的谁给你花啊、接下来进入我们爱的考验，掌声有请两位女嘉宾再一次登场。大屏幕上出现6道题，在我念的过程当中，请选择一道题来问对方：一，你有房子吗？二，牵手之后两人钱财怎么分配？三，多长时间换洗一次床单被罩？四，你会拿我和前任做对比吗？五，我不想搭伙过日子，你同意吗？六，最想去哪儿旅游？首先有请我们的2号女嘉宾选择一道题问对方：牵手后两人的钱财你怎么分配呢？这俩钱财的那再研究呗，那玩意儿。4号女嘉宾有什么问题想问男嘉宾？你有房子吗？有房子。牵手以后能到那住吗？那不能住。你看那谁找他呀？给了我。能到女方家住吗？他？你是要求到女方家住吗，男嘉宾？那不一定。不一定。嗯，不一定。但是女方不能上你家住是吗？嗯，不能。我们女方我肯定不能收留他。好，来有请三位来到我身边。你没有啥问想问二号的呀？是我。不说了。哎，我真是问人。你愿意不愿意在以后的生活当中资助我？嗯，那还资助你啥？就是啊。如果愿意，我愿意跟你牵手。就是可家早就是啊，好，女方不用回答，用你的行动告诉我们就可以，行不行？这是她想向你表达的。你们想怎么想的呢？为啥资助你呀？就是啊。你还行吧？啊，
有请三位背对背站好。不能站，肯定不能站。好，在我倒数三个数之后，请做出你们最终的选择。三，你老瞄人家，你想看你就大胆的看。不会要你的工资卡，你自己的生活自己安排。那行吗？你不要工资卡行，我真跟你。不要工资卡。我真跟你，你愿意不愿意在以后的生活当中吃素？如果愿意，我愿意跟你牵手。二，你喜欢吃什么，我给你做什么。完，你喜欢上哪去，我就带你去，陪你。我会就是对我的另一半呢，就是说的特别关心他，对他的身体呀、生活呀，非常的照顾。嗯。然后他喜欢吃啥呢？我会做包子、饺子。都是非常爱吃的东西。嗯，我对你这么好，你怎么不表示一下呢？以后对你不好了。一，请选择。一位是家庭优越的二号女嘉宾，一位是贤惠温柔的四号女嘉宾。男嘉宾能否勇敢转身为爱告白？爱的选择答案马上揭晓。眼睛每天超负荷，眼周肌肤干燥，眼部皱纹明显，别担心，快试试蓝莓叶黄素眼贴，萃取天然护眼成分，透皮吸收，滋润养眼，缓解眼部疲劳，每天5分钟贴上冰冰凉凉，贴完眼睛一亮，超舒服。惠民体验价格49.9元4盒，69.9元6盒，89.9元8盒，快来拨打热线订购吧，400-600-8766，400-600-8766。每头猪都来自精挑细选，品质追求，新鲜营养，每块肉都让您放心。爱家人就选双汇冷鲜肉。一，请选择。非常遗憾，来，有请三位站到我身边。女嘉宾，告诉我没有转身的原因。不适合我。啊，您所谓的不适合，是他跟你提出的那个条件，你觉得不适合？哎，没有理由啊。这小伙子得有才，有本事，办事能力，干净利索。我为什么要倒打？啊，这是你想的。好，我们的四号女嘉宾没有转身的原因。没有眼缘。好。男嘉宾，您是为二号转身的吗？是啊。啊，是为二号转身的。嗯。所以说，你希望他能够和你的想法达成一致，因为你看好他了，本身是不是？是啊。啊，但是非常的遗憾啊。这都不正常，心里有疾病。因为女嘉宾生活条件呢，可能是比较稍微优越一些。男嘉宾说不好听话，这个时候他遇到了一个坎儿，可能他先考虑的是经济上的问题，是不是？因为可能对于他来说，想要还对方一个保障，那首先自己要先有一个保障。但是呢，我觉得有的时候，风雨总会过去。男嘉宾，您会遇到一个可能在金钱上没有资助你，但是在感情上资助你，和你共同扛过风雨的一个女人，可能更值得你去珍惜，好不好？来吧，非常感谢你的参与，好吗？非常感谢，再见。可惜不是你。我想找一个在经济上能资助我的人，经济条件好。对，我想找一个可心的，具体的还是凭感觉。我想找一个有责任感，身体健康，对我真心好的，度过下半生。我想找一位人品好、善良点、身体健康，不抽烟，喝点酒可以。但别喝大酒。我想找一位人品好、性格开朗、感情专一、有担当、豁达开朗的。每个人的人生都是不一样的，可能您现在正在享受幸福，也有的人正在经受坎坷。但是不管怎么样，不管你经历着什么，都需要一个爱你的人在旁边给你力量。如果现在你还是孤独的那个人的话，希望能够来到爱的选择这个舞台上，让我们圆你一个拥有幸福。